运球投篮，彭秋群姐展现好身手，但其实她和一般人有点不一样。跟平常人缺了一半，导致于说我从小左脚比右脚肌肉，小腿肌肉长得有点不平均。我这个脚从小穿鞋子都是塞袜子。面对天生的缺陷，彭秋群姐没有被打倒，她穿上了辅助鞋垫，加入篮球队，屡屡获得佳绩，也曾在田径短跑上得名。我们帮他做好矫正鞋垫，让他可以跑得更快，站得更稳。他有写一封感恩的信给我们，我就发现说，哎，这个孩子好特别哦。辅助鞋垫仿佛为他的人生打开了一扇窗，牵起了和慈济的缘分。而生长在单亲家庭的他，考量家境，尽管今年考上了第一志愿屏东中学，后来却选择了内埔农工。群杰这个孩子也是蛮孝顺的啦，他的家庭的经济问题，他就选择了他平淡的内埔农工，他离家比较近，他也想学一技之长。我唯一能帮忙的，只有家里妹妹的环境，还有妹妹吃饭，她的功课。在家，彭秋群姐照顾妹妹，帮母亲分忧解劳，一家三口粗茶淡饭。她也期待有一技在身，赶快拿到证照，投入了职场，撑起家计。彭秋群姐荣获新雅奖，不负众望。大爱新闻郑善美志工戴敦仁屏东报道。